发现一个问题，我买了这个 GoPro 8，它这个有一个防闪烁频率，默认是60的情况下，我拍这个灯泡，还有这个显示屏的话，它会一直是频繁的闪烁。我说我之前在这个晚上拍夜景的时候，为啥这个视频都一闪一闪抖了不行了？总算找着原因了，就这个我改成50以后就不闪。